来，我讲，你即摆吼，我有你单独一个机会，你单独，我拢卖给你唱，你好好唱一条歌。好。那有贵官，下卡比我那有同意，才好小五哥以后演唱会你做来宾。啊对啦，今仔日有公平啦。明年演唱会南北中午 ，OK。爱先唱啊！无爱先打哥哥啊！无唱完贵官，你无准算咩啊？没啦，这拢敬你啦。替你瞧，咱两个交流，我替你瞧啦。对啦对啦，你也相信碰过啦。不过怎么替人瞧的，家己代志我都瞧尔啦。进去。你讲啊你。讲了伤紧啦。哎，你讲这贵文呢？讲伤紧，讲伤紧。你酒搞落去，他们从明仔再报多少出来啊？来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招比的嘉宾，来来，再坐下来。享受呢，实在讲吼，演戏就是演戏，伊把酒拢白烧啊，叫一人。当然啦，你真的很棒，真的很棒。我袂惊，我袂惊，因为我两个算讲真熟，然后也有一点点那个暧昧吗？不是情啊，是什么？一点点来电呐。